饮水机养鱼 3.0 版本正式上线。48小时前我给饮水机打了一堆玻璃胶，现在干透了，开始加水，水位加到这个高度我也算放心了，要是漏水早就漏了，所以请允许我装一下。虽然这胶打得像蛋糕，但黑猫白猫它不漏水就是好猫。接下来装上我精心设计的过滤系统，插上电可以正常循环，然后找肉盾借两条小鱼，这个洞不仅是进出水口，鱼也可以走这里进出。此刻我真诚地邀请大家共同见证饮水机养鱼 3.0 版本的成功，然后请允许我隆重介绍它的浇花功能。只需通过一根水管就能实现鱼缸换水和肥水浇花两大功能，一条水管双重享受。用完之后我们可以把管子收纳在这里，并且关上柜门，既实用又简洁大方。最后需要辟谣一下，后面这棵树它是真树，如果觉得它绿的不真实，那可能是鱼缸水浇花的功劳。其实它也有烂叶的一面，总不能假树现在做的都这么真了吧。